欢使用粉底液。用压的方式会比较持妆，然后均匀的涂开之后呢，你整张脸的那个气色就会比较好，就是会看起来比较亮白，就是整个颜色提亮很多。那遮瑕我们再额外用遮瑕膏遮就好了。那我这边用的呢是这个好莱坞秘密的遮瑕膏，它其实就是我之前分享那个很长一条的遮瑕膏，那它有出一块一块小的。那因为我下次来美国嘛，我觉得带小的会比较方便。那如果你是在家里的话，我建议你还是买一长条的那个，这样子你随时要选颜色啊，可能痘疤或者是斑或者黑眼圈的不同深浅去调会最好。然后像我鼻子很容易过敏，所以常常擤鼻涕，然后鼻翼这边就会红红的，就可以加强的按。然后黑眼圈，轻轻的压外圈就好了。眉笔呢是用这个牌子的，一样呢就是你先描绘眉尾的位置，那个眉峰先描出来，之后再往前。就是这边眉峰到眉尾先描出来。再往前刷，再用这个有角度的刷子，把前面给自然的刷开、推开，往前推哦。这样子，你的眉心往前面集中的话呢，你的这边轮廓会看起来很深，然后就好像有一种自然打鼻影的感觉。自然顺一下眉心。然后再来呢，就是眼影。眼影呢，选的是3C 的这个颜色，看得到吗？淡淡的压一点在眼睛上面就好，不要太浓，不然颜色会太重。在手背上面涂开，你看哦，真的颜色非常非常的淡，但是压一点点在上面。然后拿剩下一点点的颜色压在下面，好，继续拿手臂上面的颜色压这边，都淡淡的就好哦。那个范围就是眼褶再出来一点点就好。我要拿剩下的颜色轻轻的压在下面。那再来呢，就用眼线液。这个眼线液跟眉毛是同一个牌子的，就最近我非常爱用他们家的眼睛部分系列的彩妆，因为是很好画，而且颜色很浓烈，就很快就可以达到你眼妆的效果。眼睛中间开始画，画到尾巴。继续眼尾平行拉长，细细的画就好咯。它那平行拉长的位置啊，你可以就是翘起来，然后看你眼睛直接平行拉长位置是哪里，直接画过来。你看我大概就这位置，然后我笑起来就会看起来好像，不会侵略性那么强，可是我眼睛的那个眼神又还蛮强烈的，这是一个小技巧。一样就是再加强一点。再来呢，就是睫毛膏的部分啦。睫毛膏呢，先用睫毛夹把它夹起来，稍微的夹翘，可以把它夹很翘。这个夹子是植村秀的夹子，非常好夹。然后呢，也是用这个同样的牌子，那个眼线这个牌子，
好，我们先用黑色的，稍微的刷翘。好，然后它另外一头呢是纤维，就是白色的毛，很酷，很酷，白色的毛就刷在睫毛上面，就可以加强睫毛的毛量。然后再回来用这头黑色的，就回来刚刚黑色睫毛膏这个这一端，再刷一次哦，就可以增加睫毛那个毛的浓密感，而且就好像是你自己天然的睫毛，就是这么浓的感觉。超好用，超级好用的睫毛膏。好，像我两只眼睛都画好了，大致上就长这个样子。那你看我的眼影呢是比较里面一点点的，因为我们先上眼影才上眼线，所以它没有那么后面，可以再拿一点点这个颜色压到后面一点点，延伸过来，就是你的眼线到哪里，你的眼影就可以再压过来一些，再补一点上来，这边是压到后面一点，就是你看眼线到这里，你就压到后面一点。好，那剩下一点点可以刷在下面，有一点点淡淡的粉红卧蚕的感觉，一点点就好，多了就很像眼睛肿了，但是一点点就会有一点卧蚕。继续哦，用一样颜色。腮红，因为我们腮红今天就上两侧，不要在中间，会这样很像，因为它很粉红，所以如果你腮红太中间，会很像纸扎人工，所以就是边边就好。淡淡的也不要太多，因为我们等下口红会很红。好，那再来就是嘴唇，嘴唇其实我刚刚已经有先按过护唇膏了，所以我就可以直接按颜色上去。那基本上像这个颜色比较强烈，而且又比较贴的，你一定要先上护唇膏，才不会就是太贴你的嘴唇，然后可能也许会造成你嘴唇的伤害，所以一定要擦护唇膏哦。好，一样是来一点，那再下眼。好，用雾面的上了嘴唇颜色以后会很贴妆，所以它比较不会掉。这个是 Maybelline 的唇蜜，然后色号在这里，22。好，上一点点颜色在上面，增加它的水润感，加在中间就好。最后呢，我们再拿这个打亮的亮粉，就是大创的打亮亮粉，就是任何你们家自己有的亮粉都可以，我们来稍微增加肌肤的光泽感吧。压一点点，压在手背上面。有些人说亮粉打在鼻头会看起来像出油，可是我自己还蛮喜欢这种妆感的，所以我就会压在这边。那如果你是比较喜欢就是这边比较立体的人，就可以压在山根的位置，就是一点点在这边就好，加强这边的亮度，因为刚刚那个粉底液是稍微有一点点的没有那么的滋润的粉底液，所以它的亮度自然就没有那么够，我们就要用后续的亮粉来增加它脸的亮度。也是稍微的整理一下你的头发，换一下衣服，这样子你今天的约会的妆容就完成咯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